少的独有的真实的情况。很难在一个影视剧里面把一个人物写得这么的全面，给你很多空间去发挥。全剧我觉得最难演的就是乾隆，让观众看到不一样的面向的乾隆。纵观啊，就是古今中外，权力最大的一个人就是乾隆皇帝，他执政了60多年，然后他掌握着这么一个庞大的一个帝国。我觉得他是一个文治武功十全的老人。乾隆爷是一个琴棋书画的才子天子。这一窑烧得好啊，釉色均匀，色泽剔透。其实这个霍建华身上有这个乾隆的这种感觉，有一种儒气。他会跟我们以前看到的一些影视的一些作品，一些帝王会有些不一样。他是一个清高的、自怜自爱的人，所以他很像临水照花的水仙。他很人性化，他有缺陷，他有优点，他有做不好的时候，他有荒唐的时候。我觉得他是个人，他塑造了一个不一样的乾隆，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帝王的一个形象。如果说观众能够有那样的高度去认识乾隆的这种复杂性的话，那最好。我觉得乾隆是一个多疑又多虑的一个人。和皇后那些话，处处针对前非，朕不能不猜疑。可能作为一个帝王，他就避免不了有这样的性格，所以他害怕别人操控他。朕身边可信的人太少了，看来朕的后宫啊，得好好调理。所以他才对我怀疑了这么一辈子。他有一定的恐惧，说你会不会是太后让你来做些什么？臣妾得以陪伴在皇上身侧，臣妾真心感激太后，但这绝不代表臣妾定会受太后所指。淑妃啊，是不是你和朕的缘分已尽？他的多疑是真的，他对谁都多疑，包括他跟如意青梅竹马那么多年，他都会怀疑他。到底欲来就是，都是因为皇上耳根软呀，听其他嫔妃包括我说一些事情。我觉得疑心对于皇上来说是一个非常致命的伤害。一方面他渴望人理解他，另一方面他又不想让别人知道太多他心底的事。在前朝他要制衡，包括回到后宫也是要兼顾嫔妃们后妃们的家族利益，他其实活得蛮累的。从多疑的角度来讲确实也是他本身政治人物的一种心境使然吧。因为他如果没有如此的细心，没有这种观察力的话，想要平衡那么大的一个国家，恐怕也比较困难。历史上他是个自负的人，但我可能觉得自负的人，他其实内心潜意识一定是有一点恐惧的。他最恐惧的应该就是乱，因为他怕后宫乱。就按咱们讲，他这个大家一旦乱了，就会影响到前朝。那么前朝一乱，那国家就会出问题。所以我觉得他最怕的应该就是乱，充满了压力，和人之间的那种信任很少，关爱很少，那么他就注定了要为一个国家承担责任。我身处在这个角色里面，我觉得我能够体会他的难处，他的难做的一些地方，他要制衡前朝后宫，其实是非常困难的。在剧里面，他所有做的决定，我都替他觉得很困难。儿臣为难，为何为难？儿臣做大晋，不做为皇命。所以身在皇家，并不是一切都随心所欲。儿臣明白。生儿就是为这个国家服务的，他是统治者，没有一个人跟他有相同的地位。
但是他又不知道怎么去真正的表达爱，去表达人与人之间的那种信任。皇上还未全然相信臣妾是清白的。清者自清，若是真查清了，朕定当还你的清白。臣妾信皇上。我觉得他也是一个活在枷锁里面的人。历史上他是个就是一个花花公子一样的那种感觉。皇上训斥，奴婢心悦诚服。我觉得说渣的话，是因为现在社会女性对戏剧里面这个乾隆的看法，觉得说啊，你今天爱上这个爱得死去活来，明天又爱上这个。我觉得，因为他毕竟地位跟我们老百姓是不一样的，他毕竟是皇上，一个国家的王，而且那个年代本来就是应该是这样。在戏里的角色来讲的话，他不是很成功的丈夫。他是最爱如意，但是他不是说别人他也不爱，就是博爱。他一定会有很多的这段感情、那段感情、这段感情。他还有非常重要的任务，就是传宗接代，那是他的工作，那是他的任务，必须去完成，由不得你。其实皇上没有那么轻松的当。淑贵者太多搞不清楚，贵人多报事，难怪进入海南。这是许太医、赵太医啊，进来以后两人一会母体不如玫瑰人强健。其实两个都是很棒的演员，对不对？周迅、董洁，两个人的表演状态是完全让我很相信，这是前皇后，这是继后，他们两个表演状态都是在那个剧本设定的人物基准里面。董洁她的形象来讲，还有她的戏，让我很相信她就是孝贤皇后。皇上有事儿，你们一会儿再去养心殿谢恩吧。他会就是很直接的，就是觉得说我是皇后。就是我看文字，哎，在跟他人对上，就是能对上。然后跟我在一起，只要一演戏的时候，就是那种相敬如宾的感觉，就马上就出来了。多谢皇上。那么我跟孝贤皇后的话，可能更相敬如宾一些，但是我心里面还是很尊敬她，很爱她。你是朕的皇后，朕自然得敬爱你。有皇上这句话，臣妾感激不尽。朗华是一个非常非常贤惠的一个女人，也非常的传统。我觉得她对皇帝的爱那是毋庸置疑的。永莲年幼有好多话，臣妾想亲自跟她说。真实的人物，乾隆皇帝非常爱这个他的皇后，而且由于这个乾隆13年的时候，朗华就他这个皇后去世，给了这个乾隆非常大的一个打击。乾隆这一部分其实最主要的话，或许乾隆是拿朗华和如懿比较。如懿是一开始跟乾隆就有爱情，她是得到乾隆的爱，其实朗华没有。乾隆和孝贤皇后是夫妻之间的真情，谢皇上赐予永然后跟如懿之间呢，会有恋爱的感觉。如懿更不用说了，我们这一路经历那么多事情，那么我跟她的状态可能跟董洁相处的状态是不太一样的，我们会更生活一些。跟如懿一路走来，有欢笑，有泪水，有互相误解，有意见分歧，然后有甜蜜。其实挺享受在这个里面我把她封为皇后的那个阶段我们感情很好，那种状态是我很喜欢的两个也不是很年轻的时候，是大概到了接近中年。互相理解，然后我也看着她一路路走到皇后之位，那个阶段我觉得是很开心的。乾隆有很多的孩子，每一个孩子他的爱的程度不一样，但始终都是父亲，都是父爱。因为我是皇阿玛的第一个皇子，所以他比较额外的喜欢我和疼爱我。想吃什么？樱花土豆。好，朕叫人给你做啊！乖，朕看着儿子快快长大，可以为朕分忧。我觉得我跟皇上其实更多的是君臣，君臣的东西大于太多父子。这水可以载舟，亦可以覆舟，
百姓得到温饱，民心就能安定，家国才能安稳。皇阿玛召回，儿臣劳驾。老得在皇阿玛面前显示自己。此次征调粮食之事，朕听说你们俩很用心啊。回皇阿玛，当日湖北、江西急调米粮已经到了江南，只是灾民越来越多，儿子就近拨米，就是为了防止饥民生事。皇阿玛要夸我呢，我还得装作很谦虚，其实很开心，还要装作其实没有，不才，这种感觉。他对每一个阿哥也好，公主也好，他都是寄予厚望的。你是朕的第一个儿子，你一定要好好争气，才能给弟弟们做表率，知道吗？这个第一场戏的时候，就是皇阿玛握着我的手写字。当时我给我妈妈看我这个手，我高兴了一天。这种感觉是蛮好的，就是说演一个父亲，然后去跟这些年轻的演员相处。李煜，给他买一点粉椒鸡。是皇上。听说你皇阿玛给了你宝亲王的封号，又定了你的婚事，双喜临门。如今额娘看着你，才觉着你真是长成了。乾隆对太后是非常之孝顺，每日的像这个晨昏定省啊，就是都按规定去的。儿子请额娘安。你小义来说，只是一个养母和养子的关系，太后跟皇帝的关系，但是从大义上来说，它其实是两种不同的观念和势力的那种对抗。母子吧，但是又不是亲生的嘛。你说不亲吧，从他们的台词里呀，从他们的戏里、眼神里，也能看到有亲的东西。可是你说真亲吧，但是又真的有一丝丝的防备。正是因为太后也懂得自己的界限在哪里，乾隆也明白，那我要孝顺你，我要表现出对你的这种极度的关心、极度的爱，你也不要去管我这些外朝的事情，那我们就各自保持各自的这个领域，那才能够这个母子和谐。皇额娘，你倒是天天叫，这个叫法，哀家是许久没有听到。在现场的第一次，我就跟他说，这个皇帝只能你来演，因为他眼睛一眨一眨，我就觉得所有的女人都会原谅他。朕的心意就是儿子的额娘。因为太后是从第一集一直到咱们整个剧的最后一集，那到最后我还是在她的身边，所以这两个人的关系其实是很有看头的。这一次的造型来讲也很突破。好了，拜拜我的头发。刚才不紧张，现在还有一点紧张。还好。怎么样？摸一下我有从年轻演到老年的，有胡子没有胡子的，然后有头发白的到没有白的，都有。我是非常满意，我觉得这个造型是非常非常帮助我进入到这个角色里面。他们好像之前有做一个，我其实是，我很怕化妆时间很长，我是一个不太爱化妆的人，也是做得很难受，因为我是做不出的。然后，但是出来的效果非常好，我们的这个特效化妆他们非常用心。稍微加一点啊。皇上他又从很年轻演到了70、80岁的这种，等到定妆的时候，包括跟导演沟通之后，他会觉得可能真的就是要做很大的一个区别。圆一点，把他那种气势弱的，你像我们这样基本上是乾隆执政的这一段50、60年的这个故事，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们想把它做一个更大的一个对清时期的一个概念。皇上的衣服，然后分为也是几大类嘛，它的常服、它的行服、它的端照，任何服的品种都有很多。然后如果你总共算起来也有70、80。
霍建华来演皇帝，这个演员确实很帅啊，他帅到就剩精华了。真的有种想拜你的感觉，特别像。我这就是方案，真的很好看，压力很大。有一套小龙袍我穿得很舒服，就是经常穿的一件小龙袍。我觉得那件穿起来很有精神，所以我常常觉得啊，演员真的其实说需要靠造型，因为你扮上之后，你就知道怎么去表演，你就会相信你是那个人，你就会给自己建立一个信心。刚进组见皇上的时候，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高冷范儿的。后来慢慢我就发现，他其实是一个笑点很低的人。有一次跟华哥嘴瓢了，你知道，大家都会嘴瓢啊，很正常，很深情。跟如意说，朕给你的治疗冻疮的药膏，然后他就说这是朕给你的痔疮膏。然后咔就笑得不行，就过不去的那个坎。最好的治冻疮的药，来给你擦擦。我不敢说那个治冻疮的药，我不敢说。印象中感觉好像比较高冷，对吧？但是其实上 ，no， 他不是。他其实很可爱，他非常可爱。然后他是一个很简单的人。你看他整天板着一张脸啊。但其实他真不是板着一张脸，他本人真的挺可爱的，而且特别随和，对所有的人，真的。好了，来，好了，怎么有个乱入啊？好可怕！在现场的态度是不会让你觉得他是你平时大家眼里讲说那个位置特别高的人，不是。就是你们家的戏最强的这个黄小子。知道你要来，这么多等你。华哥人特别好，就是你给他化妆的时候可以跟他去沟通，他会跟你去交流，我们会去跟他开玩笑，他人特别好。他经常都会，比如说有场工的小伙子，然后抬什么东西就很重那种，然后他就会去搭把手，对，都会这样。以前没合作之前，大家都说老干部吧，我合作之后，我觉得他比我想象的老干部要更可爱一些。去唱呢，去唱呢。母鸡呀！他是一个就是那种很欢乐、很快乐的大男孩的感觉。我觉得他还真是挺老干部的，人也非常非常好。然后就是像平常我们在一起工作的时候，也是会很考虑大家的一个意见。别闹了。我觉得华哥变成熟了，以前老叫华3岁。极好。这个太逗了。他是我见过在现场真的是特别没有架子。这个不要装了，干嘛装啊？大家很和乐融融的在一起，做一个工作，这就是我们最喜欢的。而且我发现他特别的体贴工作人员。宣布个事儿啊！今天皇上跟咱们一起过大年，给大家带来了红包，谢谢皇上！皇上万岁万岁万岁！有一个特点就是他经常都会，就是很多事情喜欢亲力亲为，就包括他在现场的时候，经常他的助理就不会在他的身边。自己平常开个车就去现场，也不用助理。他经常都一个人在那转悠。那天在现场说，看着别人的水咽口水，我说你要喝，我说好，一杯水全喝完了。一大早进现场也没什么助理了什么的，自己背个包到那儿换服装，就感觉是这一天的工作要开始了，他就是来上班的那种感觉。今天早餐有早餐，然后鸡蛋自己做。就是我们可能对台词，因为我们有经常有大戏，一堆人的戏，
然后对台词可能有谁会比较慢点，谁慢，我们永远不会等霍建华，就是他永远是很早就到现场在等大家。对华哥印象特别深的是，我们在苏州拍戏，拍一场大夜，拍到凌晨3点了吧。然后导演特地说先把华哥的镜头切了下，说让华哥先休息。华哥没有哦，半夜3点他坐那说，不行，我要帮大家打词儿。60题34、36连传，主义依次 A B C D F T。用膳吧。皇上有胃口吃东西。怎么？皇上双目微红，眼下发青。我觉得他人特别好，就是特别好合作，他永远在给别人搭词，永远给别人占位置。他非常敬业，在现场的时候就是沉浸在自己的状态里面背词，然后找那个人物的感觉。皇上每天来的时候基本上是不说话的，就一直在看剧本。然后你问他为什么，他说我的戏每天都是从头到尾，然后他永远的那个台词就是一直在背，一直在背。就是那鞋子是这样的，他就把那个剧本就是咔一张塞进去，好，但是开始忘了之后就从那个靴子里面默默看一眼，好，再放进去，特别可爱。华哥其实压力很大，因为他的词很多，而且他的词又非常的难背。很难背的就是些延禧宫啊、咸福宫啊、慈宁宫啊，然后各种你知道。皇后在的长春宫是静修内则，贵妃在的咸福宫是资德合家。然后每一个人的位分，今天是格格，明天是常在，过2天是贵人，最后是皇后，就他不停的在变，而且是有时候是同一个演员哦。不是皇上圣明，哎，对不起，不是朕圣明，贤妃在看大禹治水的故事。我就说，皇上太不容易了，我说我真想听你背几句台词。8月，涛声吼地来，头高数丈楚山回，须臾却入海门去，卷起沙堆似雪堆。一开始觉得说起来没那么自然，不像自己说出来的话比较像是在念台词。即便是背后若无可以继位之皇，便是背后。因为他跟我很明确的讲过，他都觉得是否自己适合当一个演员。他说他每次到现场都会有压力，都会紧张。我今天能不能有最好的状态来演这个角色？这么我也急，因为我有我的难处，所以才会大声。小娟哪一原本那句是什么？前面是创词。可能压力都大吧。所以他可能一开始有些没有那么容易放得开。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就是不大找的这些东西，因为我们也都在找嘛。经常收工了以后，我们也会约着去放松一下。皇上，您先去哪儿？虽然去延禧宫，你怎么家冷宫呢？但是聊天的话题其实还是离不开《如懿传》，还是在聊这个。他是很正直的，我觉得他是那种，就是说他以后就是肯定是一个倔脾气的老头，你知道吗？对，但是他人非常善良，然后也很有进取心。我觉得周迅在某些层面上给了他很多表演的自信。跟着他一路拍戏，可以学到很多东西。什么东西啊？他可以给予你很多东西，去 push 你成长、进步，进入角色。差不多第2个月，慢慢找到了人物的感觉，慢慢喜欢上了这个人物，找到了他的语言的感觉，之后就变得很顺利了。我觉得这是一个进入角色的一个感觉。身为公主，许家为社稷安宁，咱们本盟也有在家的习俗。当年董二世也是在家失足，才得了皇贵妃之位啊。我觉得他就是进入他那个角色的时候，他很像乾隆，就是跟他平常完全不一样的。那因为我们戏很长，我每天都在扮演这个人物，所以他就会变成跟你合二为一。全剧我觉得最难演的就是乾隆，因为他前后的那种反差特别大。你看都有，他是深情的，是吧？他那种情窦初开。皇上有什么想呈现的？呈现谢恩。一笔一画的，不是赏赐。是真心，他那种
情感的单纯，然后可是又是一个帝王，他要执政，他要不停地用各种的手段来巩固他的皇权。当你真的身处在这个人物的里面，然后去宣泄你的情绪，还敢谋害朕的皇嗣，祸乱朕的后宫，永远别想有臣继承朕的江山，听明白没有？可能里面有人物的情绪，也有我自己的情绪，其实到最后其实分不太清楚，到底是角色还是我。皇上有一场演完了，他就趴在导演肩膀上哭，你知不知道？就是他去见如懿最后一面的时候，我还抱他搂着他哭了1、2分钟，就这样。我想怎么安慰他？从他的情绪上来讲，他已经到了那儿了。他演到最后，乾隆的整个心理路程他已经知道了，包括情感的走向，所以他觉得那个时候确实他特别对不起如懿。事件一次次的发生，他对人物一次一次的理解和了解嘛，对，所以是渐入佳境。然后到最后我们俩说分手那场戏的时候，就是他已经完全不分了。那天拍完之后，我回去以后冷静下来，我回想我为什么会这样。我想出的结论可能是我自己个人的对如懿的情感，是我对她的一个心疼，可能不是角色的。是我自己的。你在看他的时候，他就是自发的有那个东西了啊，就那个会是一个很新的体验，而且是一种很兴奋的体验。比如说你思想的记忆点也好，或者是你脸部肌肉的记忆点也好，或者是你情感的记忆点也好，这会是一个新的记忆点。我觉得，就他自发已经有那个点的那个舒适感，他有了。我觉得。他真正注重的心理刻画，尤其到后期，对我每一场戏都让我那个眼神，我都觉得都对、都准，都是我想期待的那个样子。然后你要知道，演员认真去揣摩过，再呈现出来那种层次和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你就会觉得，哇，原来他挖掘出了人物身上另一面。所以在拍的过程中，你要用很多的情绪，然后有时候拍完一场戏，感觉好像虚脱了一样，虽然是很艰苦，因为你要不断的拿出本事来，掏出来。但是是一个成长的过程，挺过瘾的，其实挺过瘾的。这部戏，我觉得他可能会更喜欢这个职业。拍完这部戏，你就好像经历了一个非常是别人经历不了的人生，所以你脑海中有很多画面。这种人生的经验不是每个人可以有的。我很庆幸我体会到一个这么重要的人物的一个喜怒哀乐，他的悲伤，他的快乐，他的不得已，他的悲痛，他的无奈，他的孤独。可能我想听他说话，做一个倾听者就好了。终于开机了，看了大概几千份的演员的资料，我们注射的道具很多都是真正的古董，在艺术上，在观赏性上，以及在对人性的深度挖掘上，我们要花更大的力气，争取拍一部名副其实的良心剧。谢谢大家。主创之间对这个项目在不断的进行当中，给团队信心，鼓励大家要把这件事情做好。55进35场8进1次 ，D E F E D。可能《如懿传》就是《如懿传》，更恬淡，耐人寻味，更适合你去品。给你这么好的创作空间，肯定就是要更好的去完成这个东西，而且我觉得一定要超越。往右一点，往右，好，挑头，快！我希望就是说观众能够从看《如懿传》这个角度去看，是你看到宫斗有多残酷，而不是去学习。很人性，在情感方面其实挺真实的。这部戏真的非常值得看，它有一帮特别优秀的演员。
一人一次心，里面每个角色都有他的一次心，希望大家能好好体会，去感受。我们每一场戏都那么用心，然后眼泪都是发自内心流下来的，就希望大家能看得进去，然后也喜欢《如懿传》，多多支持我们《如懿传》，然后希望我们的戏火。每一个部门真的是卯足了全力在做，就是精致。我觉得它特别像电影，它很考究。这么精良、这么大阵容的这样的戏，我觉得不太多，肯定是一部清宫戏里的经典。我对它特别期待，这是一部很上乘的精良之作。这是一个认真的作品，各个方面每一个演员的表演，我们的场景的设计，包括拍摄，你能看到什么？我觉得这个点体会到，这是一场视觉的饕餮盛宴。好好的欣赏这部剧，因为毕竟我们花那么长的时间，都是会给观众一些惊喜的。艺术的拍摄其实是一种不断的情绪的情感的凝结，那这部分的工作其实也许是我们整个工作过程当中最珍贵的部分因为那个里面有情感。太挑战了，不是我这个性格干的事儿。我就感觉完全被框住了。怎么演？我就崩溃了。加上自己的情绪以后，懵掉了。真的是一天下来浑身都疼，背负的东西太多了。我们那头每天得梳2小时，差一个字儿就得重来。现代人和古代人还是有区别吗？特别的严谨，特别的漫长，过程很痛苦啊，必须去完成，由不得你。都跟现代戏是完全截然不同的，做了一次很大的突破。就是雨下的特别大，倒是真的啊。因为他是情绪比较浓烈的嘛，所以我觉得对于演员来讲，可能会演得比较过瘾。胡可的话，他的演戏经历是很丰富的，所以我们演戏的时候是很舒服、很自然的。他是个斜坡上去嘛啊，汉白玉的那个。不停的磕，不停的磕，稍微往前了一点儿，不小心真的磕到了那个龙尾巴，就肿了一大块。然后当时我就在想，如果真的像苏丽云那样磕的话，我觉得这个地方肯定都血肉模糊了。预备，开始。那天是拍重场戏，到后期了，被折磨得像70多岁的老太太一样，四肢无力、精神崩溃的一个状态。我要打那个王禅，我从床上滚下来去打他。但是一个翻身下来，我就听那种嘎嘣一声，直接胳膊戳在那个脚踏上，左手捂着肚子，右手已经没有知觉了，疼到我就整个人是懵了、木了，不敢停，因为导演没有喊咔，使不上劲儿就搭在上面，来回滚，来回滚。当时不是说演戏，我真疼得哭死去。导演说咔的时候，我说快来救救我，谁来救救我？整个就动不了了，然后眼泪不停流，整个这个一块肿的巨大，你只能这样端着，不能使劲儿。到现在哈，我每天就是伸懒腰的时候，这块伸不直。那时候就有一场戏，好多人。现场那个用房间小，然后架灯架什么，我有个过话，没有注意到，我就直接把那个茶碗跪碎了。可能因为当时又很紧张又很慌，一点没觉得疼。我的腿有点不太好使，一撩裙子，然后我迅姐还说：“
你这怎么了？我说啊，可能那个道具做的血。我说你怎么可能？这场戏没有人受伤。哎，别跟我妈说。这个得烧呀。这现在这还有一个特别大的疤。能，可以，没问题。车婉英是一个非常简单、脸皮非常薄、很害羞的一个女孩。她是用画画来寄托对皇上的一种爱恋。她甚至有的时候，其实看着皇上的画像，其实内心是，皇上在对我笑。拍摄之前，我请了一个美术学院的工笔画老师，我还专门去学了一下。我觉得我要是连这个线条都画不好，太欺骗观众了。有的时候我可能是坐在这个桌子上画，然后有的时候可能是站着画，那有的时候可能是可能有时候看看窗外啊，去书房那边就在书房里来回溜达，在一些小细节的把握上，希望能够有变化，情感上有递进。我要让观众感同身受我对皇上的这种很单一的这种爱恋，已经持续了好几十年了。印象最深刻的，我觉得就是出场的戏，大场面，而且 AV 合组，就人非常的多，要给皇上献舞，压力特别大。提前学的舞蹈嘛，前一天就一直在练，就是希望可以不要忘记动作，尤其是一紧张的时候会出错嘛。不是说光要跳得好，你还是得在跳的过程当中，你要有一些你的心理状态。比如说你每一个亮相的时候，你看着皇上的眼神一直转，然后导演就用一个镜头帮助你加速转。我觉得那个镜头拍得非常的棒，现场的氛围啊，包括导演对你的指导，一下子就让韩湘剑这个人物出场的时候就会非常的不一样。不下吧，我就定位，来就看，训斥他吧，正打猎什么。那次拍那一场戏是我第一天上班，然后马失控了。开始。有枪，上人！马冲到了树林里边，然后那个树枝在我的耳朵这边划了一道口子，就在脸耳朵这边。去医院是缝了7针。其实骑马是很危险的，也希望尽量就是保证一个自己好的状态去骑马。但是我又很担心受伤，因为受了伤之后，我们后面这么多戏，我是没有办法应付的。因为马是很不可控的，即便你再会骑马，都不见得能够完全驾驭。牵住，小心！因为马是需要时间去相处，它不是说你一来就可以骑它。再会骑马的人都会有这种闪失。准备，安静了，开始。以前拍很多动作戏，所以我自己是有很多的这样的经验，我都会尽量保证安全的情况下，又能表现自己的戏。A 击 C 击，预备，开始。皇上神虎。一平，你来试试。好，串射。不愧是蒙古的女子嘛，其实我是射到了地上。这样的。古装戏之前也拍过，骑马射箭算是第一次吧。好。啊，蛋疼。开始，最后一场戏就是射箭，给我开心的呀！在戏里应该是10箭，有7箭应该是中红心的，但我都没有。2箭3刺。这不皇阿玛嘱咐咱们3兄弟，金球随木兰秋行。但我有1箭真的射上了，然后在人家那后面还拍着呢，我就哇，哦，中红心了，好开心，我就没忍住，你知道吗？有长城，杀青了。叫他不喝。
但是有隼，国家二级保护动物。隼的眼睛是黑的，鹰的眼睛是黄圈带黑眼珠。动物有时候只有靠特技，因为动物确实太难。熊好，最后真的追着人去了，也挺吓人的。追着程导就跑啊，我程导在这儿真玩命的。慈宁宫我有猫，名字叫灰灰，因为它是灰色的，然后它的一双眼睛就是特别厉害。记得霍建华当时还有说呢，哎呀，你看那只猫，它太会演戏了，很懂演戏的这只猫特别逗。然后还有个鹦鹉，给猫那个梳毛啊，喂鹦鹉啊，这是后宫生活的一部分吧。慢点，慢点，看手。就全世界所有的动物中，我最怕的就是蛇，平时想都不敢想。有蛇！仙妃娘娘，仙妃娘娘，快救我！有小老虎吗？哎，有。到了现场，我一看啊，简直是疯掉了，就是真的，我就是压抑不住的尖叫，就是。喂！再往前点，黄心往前。不要喊！但是导演就说不要停，要的就是这种感觉。那场戏是真的让我挺崩溃的。大年30那天，导演就把这蛇就拿出来，我一看是特别粗，导演能有这么粗啊？一直说我有玩蛇的戏，但是我本身我是怕蛇的。就是抓住它的事，你抓它头就没事儿。对，主要是加这儿7寸，掐7寸的时候，它就不会有攻击性，不会崴。怎么不吐舌头呢？导演让我挂在脖子上，然后让他吐舌头，但是导演说让我往后拿。他到我这儿来，你看，知道吧？那个蛇突然就摆头回来，可能就是要攻击我，我就把蛇扔到地上，还好没给他摔倒。看见胆大的还在这摸一摸，一合上，不能碰，咬了你啊！就是咬你，用生命在演戏。两个李志啊，李纯拍他下水的戏。朋友，就这样。你说我下去，我说救命啊！我还要救人。那个水，说实话，因为我们毕竟不是在泳池里边拍，我们只能在景区里的池塘里，那个水都是比较浑浊。有没有做防护措施？穿了衣服要穿水服，但是这衣服在那儿，它照样灌水。确实有点冷，就是别看这天气还挺暖和，但是水里面是冰凉的，就是那种生理反应，就是嘴在那抖，就是你不想抖都不行。那小朋友特别不容易，小朋友一直在，我不想下水了，好冷啊！开始进，不能下，不能。还好那水不是太深。但确实挺脏的。刚刚那个脚没有做防护嘛，那个脚上全是黑泥。刚刚我们还有工作人员的脚都被那个下面那个淤泥跟那个碎石头刮伤了。那天跳莲池。水就到我腰这儿，跳下去以后，那个黑泥就往上冒，人全黑了。她先下去的，我觉得这女孩太勇敢了。当时我一下去，我说导演这个不行，导演说你坚持5秒，因为那个是要自尽，我必须要把脸埋下去。把脸一埋下去，我就感觉我突然疯了。完了以后，我下去了，下去之后第一反应就是我那个脚一下就踩到那个泥里边。那个泥至少得有这么厚，那个水脏到一个极致。我跟三宝起来之后，那池子的水全黑了。喝水压一压。感谢这些所有的工作人员，我觉得他们为这个戏贡献了很多。那个时候，哎，真是苦不堪言。就那个印象太深刻了，太不容易了。大家好，我是不用大家好是吧？好，在戏里面饰演的角色叫金玉妍。启祥宫的院子很有特点，它是一出门就有一个亭子，亭子里面可以坐在地上，你弹弹琴啊，喝喝酒呀。
那场戏有一天皇上就来了，台词特别肉麻。我说的台词是皇上怎么来了？皇上说你在这儿什么扇子扇子啊什么的。我说啊，都说轻罗小扇扑流萤，不知道臣妾能不能扑到你这个流萤呢？然后就特别的，皇上也是一个特别能自由发挥的人。然后本来没有那个桥段，皇上自己一下就把我合着抱起来了，抱起来了，感觉自己有点重，把皇上压的老大的喊了一声。那场戏还挺有意思的。这些妃子们都很嫉妒我，怎么老没有皇上侍寝的戏啊？我说皇上就只招幸我呀，跟皇上泡温泉。预备，开始。那个太逗了，就是拍最大尺度的戏了。泡之前我就可紧张了，因为要脱衣服，就穿一个肚兜，我连平时连吊带我都不穿的。这部戏它的挑战性很大，但是它很大胆，勇于挑战自己。后面全是空的，唱着昆曲儿，然后走下水。我说皇上要搓澡吗？蒸死我了，那个蒸的脸都红了，好热。我以为会很冷，皇上已经快上不来气儿了，在下面泡的。华哥是很好合作的，我印象很深，是我作为御前宫女之后，然后到他的身边，然后他封我为妃那场戏。就天气又很热，完了手上的行动又很多，要磨墨，然后点心什么的，完了跟皇上又有一些亲密的戏，就是他抱着我坐在他的身上嘛。但导演喊咔的时候，我会很想笑，因为我坐在华哥的身上就坐不稳的，我是一直控着劲儿坐在那儿的。那这个呢，就是乾隆皇帝的御妃员寝。乾隆皇帝一生呢，一共有正式册文的后妃呢，一共是41位。被废掉的乌拉那拉皇后，她死后呢，竟然没有自己的一席之地，她竟然借用了纯惠皇贵妃的地宫和纯惠皇贵妃呢共用了一个墓穴。破坏的很严重的这个呢，就是乌拉那拉皇后她的棺椁，死后的待遇很惨。皇帝，你把如意塞进了纯惠皇贵妃的地宫，不设神牌迹象，还抹去了他在宫中所有的一切史书记载，画像遗迹，你这可是过了些呀！我把它从这个以前的所有的画像中抹掉，把它从任何的历史记载中抹掉，甚至要从我的记忆中抹掉。从我们这个角度来看，就是可能到现在来讲，没有足够的史料来证明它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有可能是永远也说不清楚的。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一对夫妻经历过那么多事情以后，他们的命运，我觉得这个是我最期待的。现在到我们开拍16年，就整整4年的时间，主要是跟编剧在不停地沟通剧本。那我觉得作为制片人来说，我们找到一个好的文本，最后实现成为一个好的戏剧，其实还是很多地方是依赖导演的引导的。我想拍一个大古装的。其实汪导呢，近几年来被大家熟悉的作品都是一些现代家庭剧，但他曾经有一部作品叫《苍穹之王》。这部作品呢，其实在我们的古装剧的历史上，大家给了非常高的美学评价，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人选。这正好在这个时候找我，我说正好，我还真是想拍，所以就自然而然形成了这样的合作。小说和剧本其实它是两回事，小说可能从那个时候是可以的，因为它可以通过大量的一句话就把前面所有的东西都可以，但是剧是观众要看到的。从小说到剧本，完成了非常多次的沟通和修改。至于吧？我这是唱个歌，我又那个就是很简单，他哪怕做坏事，也是为了自己的孩子，他是被人蒙骗的。现代人的婚姻真的没有可比性。对皇帝的这个人生的情爱的这种落空是有打击的。天天吧，有点说拿这个事吓唬他，让他早产了。哦，那不能，那不能。哦，有，这已经在暗地里保了他很多了。我现在看到图片，他们。我觉得最初的剧本到拍摄过程当中，其实我们要完成一个文学性到戏剧性转变的过程。他是另外一个世界啊！忽然如意这手电了，你知道吧？啊！如意的一惊，如意怎么变成你了？戏说正拍，很早就体会到了一个东西，但是我们拍得很真实，我觉得这是挺好，让它落了地。轻的这样的语境，观众是蛮认可的。
他会觉得你挺真实的，他觉得宫廷生活好像就应该是那样。从风格上来讲，一个诗意的又比较写实的古装正剧吧。很多人都在说《如懿传》要讲什么？我们之前的想法是讲一对帝王夫妻的婚姻围城，围城的是外面的人想进来，里面的人想出去。其实呢，在宫廷当中，没有人有出去的可能。但是我想说的是，其实是婚姻的困境，是一个人性的困境。而《如懿传》可能更多的是探讨的人性的各种可能。我希望观众把它当一个艺术片来看吧。要把一个好看的故事，最终用演员每一个人物来表现的时候，还要解决这个叙事和整个人物建立之间的问题。那周迅呢，之前呢，就是肯定是先找他。我记得那个时候他说，我现在没有时间了啊，但是呢，我们看一下剧本了。直到他们把剧本看完，说可以谈，把手中其他的事情都忙完的时候，跟我们第一次见面已经隔了很久很久了。很激动，虽然心里有过期待是周迅来出演，但没有想到会成真。周迅在我们剧里就是定海神针这个作用，就感觉有他在真好。演员，因为这决定整个戏的风格。因为这是我第一部参与的古装戏的作品，也是演员参与人数最多的作品。其实真的挺焦虑，不知道哪儿找到那么多好的演员，而且筹备的时间也并不是很长。在《如懿传》选角的这个过程中，特别的严谨，特别的漫长，见导演，然后试妆、试戏之类的。上回敢用4货的白花丹做着香包送去我们那儿，这回再做好的，我们也不要了。你现在稍微有点像小主了，不再像个丫鬟。自己把自己放到这个角色里的一个过程。演戏是什么？就是人物关系。你跟秦丽和跟金玉妍在一块儿，它是不一样的，那是奴才。我们试了多少戏啊？不停的试戏，反复。有的人来过4、5次、5、6次的都有。每天见演员，他也每天见得头晕脑胀。某种意义上讲，导演也算是有时候会纠结，但是没办法，这个戏的压力太大了。我每一个演员，首先形象要跟我想象中的这个人物符合，看他以前的作品，看他的表现能力啊，各方面综合的东西，不完全是颜值方面，当然颜值很重要，但是表演能力也非常重要，兼顾吧这两者。工作量还是很大的，导演也是很辛苦的。大部分是看实力，但是小部分也是缘分。那个时候我们5个月的时间见了2000多个演员，这个阶段是付出更多的。我们这个所有的角色大概加起来是324人，我还挺满意的吧。这次对整体来说，是不是新人这都不重要，我觉得重要的是他是不是那个人物吧。汪导是演员出身，他还会演戏，所以他对于演员现场状况的一种情况调整，对于戏的把控和整体表演节奏的把控敏感度更高。非常非常喜欢跟又能演又能导的导演合作，因为我认为演员在表演创作的时候，有的时候真的是需要导演去指导你。演的没有问题，就如果咱们要合作的话，就希望你身上能有一点特质，怎么能创造一个形象？汪导在演员情绪的把控，包括戏的调度啊、戏的节奏，特别棒，特别准。一个演员如果说能碰到这样的导演，很幸福的一件事情。前期的具体分工嘛，汪导在那边呢，他选演员，我选景。2、3月份以后啊，我就大部分时间就在外地，苏州啊、宁波呀、无锡呀、横店呀，我都来了好几次，包括内蒙。往这边走，好。下午太阳在那儿，就是那个从那下去的，他俩从这上刚好就是夕阳，就是因为那片山，到下午的时候打出那片山是金色的。原来我想大营是建在水边的，特别晚上如果是我们拍那个大的篝火呀，水中的倒影，是吧？想象中是那样子，最后由于种种原因呢，没有大家能拍成，这就是遗憾。陆陆续续的差不多有2个多月那样。
和导演一块儿看景，看完景统筹规划，怎么安排合理，先拍哪儿，后拍哪儿，方方面面的事情吧。大家都是马不停蹄的，每个部门都在争分夺秒，不断的协调各个部门之间的关系，保证这个拍摄的顺利进行。也特意的组织了历史讲座，为我们的团队建立了一个非常好的艺术创作观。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就请了老师来上课。拱手礼呢，什么时候用？王丹姐，麻烦您站起一下。我施礼，你在那受礼啊，手一摆在，然后你还一个拱手礼。然后王丹姐好。就是一个房间一个院，白的那个地方啊，回廊，白的回廊，那边是它的正殿嘛，是吧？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陈设的方式，清朝的皇帝在这边可以住，明朝皇帝也可以在这边住。这个是一个最后的一个规划，这属于《如懿传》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气质的一个戏。本着一个原则，每一个小景或散景都要按照主场景去对待。一共搭了有6、7个景吧。常规的周期呢，在棚里面就是最少是2个月嘛。其实我们改景的这个量其实也很大，其实也没有分哪个是特别重要的，其实都重要，索性就都好好把它弄出来。实际上讲嘛，就是讲前3殿后3宫，在横殿就是它原来就有养心殿的主殿，然后我们在棚里边又搭的它的东转阁，然后它的回廊、它的后殿、它的御花园，所以面积到用时到费用是最高的，很华丽，但是这个华丽不俗。关键是它那个颜色和我们的造型很统一，细节做得好，做得细，而且呢还有很多真材实料、有质感的道具。因为肌理这些东西是很难做出来的。就我拍一个香炉，哎呦，你在拍上去的时候，在给特写的时候，你心里特别舒服，就它那个质感特别好。所以一开始呈现那个场景我特别满意，它好多都是真的。这是一个浑然一体的一个艺术作品，所以还是希望观众能够从这个戏里边找到一个总体的感受。你会觉得有历史依据，但是同时又有不俗的现代品味。这个美术的感觉是走在很前面的。我觉得清宫戏也就这样了吧。韩中这次的美术做的分寸把握得很好，就是写意和写实之间、唯美和真实之间做了一个很好的平衡。张世平跟韩中也是一样的方式。这次主要是因为周迅他说他很希望跟张老师能够有一次清宫戏的造型合作。18有周迅，15号开机。因为我们13号想拍海报，他的妆有没有可能在那天确定？他没用，没带过，没做过。你写一想，不然你做的片量做不完。在这之前呢，张淑平老师没有做过清朝的服装造型，周迅也没有演过清宫戏，这一点是真的啊。所以呢，这次大家都觉得很新鲜，一拍即合，开始合作。我跟张淑平一聊，我就觉得他的想法特别，就是我们能不能往回找，我们真去挖掘，把所有的以前清宫用过的东西，我们都看一看。这次用了很多古董，所以其实你在想那个时候，他们就是这个样子的。真正的复古复到那儿去，挺棒的呀。导演，不想了。看的还瘦一点，那个脸。陈东勋老师呢，我觉得他其实在这次的造型过程当中非常的用心。他跟我说，他希望是把这次的造型当成对清朝服装的一种自己的理解。我不希望他大家只是看到了乾隆清300年的这种服饰文化，我希望把它浓缩在这个60年里面。他会把清朝早期、中期、晚期不同的美学风格用在我们剧中不同人物的造型上。清宫的服饰各种特点、特征的东西要做一个更大的概念，所以我们也可能要把更多的细节要做出来。里面这种清时期的滚绳的嵌牙子，它这里面都是牵扯到很多工艺上的东西，这里面都是有绳子的，要不然它的立体感不够。肉眼你几乎是看不出它有瑕疵的地方。你包括我们牛舌领，尤其是前门襟的这一块，做多大、多宽、多窄，然后它的滚边到底是有1分还是2分还是0.5。这次呢，在面料上面用很多纱质的面料，包括用背心的这种形式啊，也是一种创新的探索。陈老师对于各个细节要求都特别的严格。我那个不好
比如像这种所有的水粉颜色，到最后我们完了之后，我们最后还要重新再染。有一些颜色达不到我们想要的，还要再手工再去重新去染一下。特别艺术，它特别有想象力，这一点非常可贵。我们拍出来那个衣服加上那个头饰是非常有质感的，一看就是制作非常精良，而且是花了心思去打磨的，拍出来都非常的震撼，特别精细，特别好看。它在那个光下面会有不同的颜色，我会觉得。我整个走到现场的时候，那一刻把那些衣服往我身上一挂的时候，我自己都觉得立马就是在清宫里的，然后立马就是太后了。我能够感到那个太后，我能够摸到她。哎，我每一件都爱，我想把它那个都带走。观众将来肯定会一饱眼福的，因为造型、服装都特别美，真的是很美。我会觉得整个的人真的是从这个景里面走出来的人。好。皇帝诏曰：礼部钦天监奏称，自《如懿传》创起以来，承天卷四海风土，唯闻于今日风起开济时，当两万军皆止。